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sa， 我们今天来做台式黑胡椒酱。准备的材料如上，材料的细节会放在底下的资讯栏。洋葱切末，蒜头切成蒜末，热锅后加入无盐奶油，奶油融化后加入洋葱末炒软。接着加入蒜末，继续翻炒。加入磨过后的粗粒黑胡椒，继续翻炒，炒出香气。加入酱油、米酒、蚝油、糖以及番茄酱，酱料煮滚后加入水，确认咸度后再加入盐巴调味。酱汁煮滚后再加入乌醋，最后加入太白粉水勾芡即可。
烤或煎个猪排或牛排，淋上黑胡椒酱就可以享用咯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一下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子你才会收到最新影片上架通知哦。